照不错呀，那大锦鲤还挺好呢，这玩意儿。我要跑了。哎，这少女呀，梦幻，你就这样奔跑，还得发出银铃般的笑声。哎呀妈！一、一、二、三， 1、2、3，胯就顶下。不会。我先退出了。懂了这个是你拿的红的啊，是啥呀？解压的。你小时候玩过？我没玩过。你大城市不玩啊？你跟我玩一下。哎呀妈呀，不行啊！哎，你那手咋拉丝儿啊？哎呀，不行，我得离去一下子。那怎么发现就是他有那演艺天赋？家里就经常自己偷着练，还是堵着你在洗手间练舞？这咋还得偷摸个厕所练呢？你们是不是管得严呢？当时不熟。其实不是，其实他是不跟你不跟你说话，你跟别人都挺爱说话的。那你们现在是住一起吧？不想出去住吗？我得挑拨吗？有点。在家不压抑吗？这么老多解压的东西，压力这么大吗？从小就爱玩啊，从小压力就这么大吗？爸就在这儿，你让他怎么说？